你孤身进山寨放我的时候，真的确定周大哥会带兵来吗？说实话，我不确定，不再赌。我只是去信通知他，他能不能来，能带多少兵马，我都不知道。但只要能把你平平安安地换出来，这就够了。那我怎么能把你一个人丢下？你赌，我也赌。我赌沈明会为道义倒戈。刘老板，你这赌的可比我大。那还不是跟你学的？那睁眼说瞎话的本事也是跟我学的。我变得怎么样？咱们夫妻俩一唱一和，严丝合缝，都串通好的似的。刘玉茹，我小瞧你，你可真厉害。近墨者黑嘛。就像，我在山上没事。没事了，我们都没事。不是，我是说，我那个沈明是个好人，我跟他没有什么。别不信，你信我。我信你，但这些我都不在乎。我只在乎你有没有受伤，能不能平平安安的回来，这才是最重要的。有我，无论发生什么，你是我妻子，一直是，永远是。